今天为你解读的这本书叫《商战》。市场上每天都会有新的企业诞生，也有很多原本强大的企业消失。每个企业啊，都想在市场上存活下去。但是商业竞争是残酷的，只有极少数的企业能够基业长青。那么这些存活下来的企业是如何在残酷的竞争中脱颖而出的呢？那些处于行业食物链顶端的巨头企业又是如何巩固阵地，让自己立于不败之地的呢？这背后有没有什么规律可循呢？今天我要为大家讲的《商战》这本书，或许呢可以回答你的这些疑问。这本书首次出版于1986年，距离今天已经30多年了。这本书第一次提出商业就是战争，敌人就是竞争对手这个观点。尽管已经过去了30多年，但是书中提到的很多商业战略仍然充满了活力。本书的作者有两位，艾里斯和杰克特劳特。这两位啊，可以称得上是营销战略领域大师级的人物了。艾里斯是里斯伙伴营销公司的主席，曾被美国广告时代评为全球十大顶尖商业大师。杰克特劳特则被誉为定位之父，他提出的定位理论被美国营销学会评为有史以来对美国影响最大的观念。他们两位合作的另外一本著作《定位》也被很多人奉为经典。猎豹移动的创始人傅盛曾在多个场合提到《商战》这本书，并把它奉为 CEO 的必读书目之一。《商战》全书有16章，主要介绍了商战的两大原则和4种战略模型。首先呢，我们来讲一下商战的两大原则，兵力原则和防御优势原则。兵力原则是所有战争原则中最基本的原则，它的本质是弱肉强食的自然法则，就是大鱼吃小鱼，大企业吃掉小企业。在市场竞争中，大企业有能力承担更高的广告预算，拥有更多的销售门店和销售队伍，所以也能获得更大的市场份额。就像在战争中，以多胜少的概率会更大一样，在商战中，拥有更多兵力的企业也更容易获得胜利。我们经常听到一些创业公司的管理者声称自己的产品足够优秀，能够正面颠覆巨头企业。这种想法呢，其实啊是很不理性的，成功的可能性几乎为零。对于小企业来说，只有牢牢地记住兵力原则，并且接受现实，才有可能做出正确的判断，而不是盲目的和大企业正面竞争。商战中的第二个原则是防御优势原则，意思呢就是说，在任何的战争中，优势往往属于处于防御的一方。如果没有绝对的兵力优势，进攻的一方很难从防御者那里占到便宜。想要获得胜利，至少要在进攻地点部署3倍于对手的兵力。在商战中也是一样的道理。在明白了商战的两大原则之后，我们来讲商战的4种战略模型，这也是本书最精华的部分。作者认为商业战争的战略有4种，分别是防御战、进攻战、侧翼战和游击战。这4种战略模型分别是对应了4类处于不同阶段的企业，可以帮助这些企业在剧烈的竞争环境下做出的最优的决策。企业应该选择哪一种战略，是由企业所在竞争市场的地位和实力决定的。任何一种战略模型对于不同的企业来说有不同的作用。在制定战略之前，企业的管理者一定要不断地问自己一个问题：我的企业在行业中排在什么位置？一般来说，在一个竞争市场中，如果有100家公司，只有1家应该打防御战，2家打进攻战，3家打侧翼战，剩下的94家都应该打游击战。那接下来呢，我就为你依次介绍一下这4种战略模型。第一种，防御战。防御战的主角是市场领导者，那在每个品类的市场中都会有一家企业处在领导地位，比如电商领域的淘宝、手机里面的苹果等等。那面对其他企业的挑战，这类企业必须要打好防御战，才能保持自己的领导地位。防御战啊，看起来容易，
做起来却很难。最重要的就是遵循三条基本原则。防御战的第一条原则就是只有市场领导者才有资格打防御战。注意啊，这里说的是领导者，而不是领先者。市场中的领先者可能有很多，但领导者是唯一的。比如在计算机行业，戴尔、惠普等等都是领先者，但领导者只有一个，那就是 IBM。他才是计算机用户和潜在顾客心智中真正的领导者。只有他才能使用防御战的战略。所以说，市场上的企业在制定战略之前，一定要先做好自我定位和判断，对自己有一个清晰的认知，先确定自己是领导者之后，再去想防御战的事情。防御战的第二条原则是进行自我攻击。因为处在领导地位，企业在顾客的心智中已经占据了非常强势的位置，想要巩固地位，最好的方法就是不断进行自我攻击。换句话来说，就是通过不断推出新产品或者新服务来取代现有的产品和服务等等，这些都是强化领导地位进行自我攻击的方法。大家呢都很熟悉苹果手机，你就会发现啊，每隔一段时间苹果公司会推出新款的手机，在性能和设计上都会有一些革新，而这些新变化也让竞争对手追赶起来时变得更加困难。自我攻击可能会牺牲掉一部分眼前的利益，但是从长远来看，有一个最大的好处，就是可以保护自己的市场份额。如果没有勇气进行自我攻击，通常会丧失市场份额，最终失去市场领导者的地位。防御战的第三条原则是要时刻准备阻止进攻者的强大营销攻势。很多领导者呢，不愿意封锁竞争对手，这是一种自负的表现，等到想要进行阻击时却已经晚了。很多人呢可能都听说过拼多多，这家企业在2018年成为了一个现象级的电商企业，引发了市场的强烈关注和讨论。那首洗脑的广告曲你可能也在电视上听过。在拼多多刚刚有一些起色的时候，国内电商市场的领导者淘宝没有引起足够的重视。等到反应过来的时候，拼多多已经成为了3亿人都在用的购物 APP， 成功在美国上市。虽然暂时没有影响到淘宝的领导地位，但是也让淘宝惊出了一身冷汗。淘宝和拼多多的例子并不是个例，领导者只有随时做好准备，时刻准备还击，才能打赢防御战。在现实中，商战无处不在，但是能够处于领导地位的企业其实寥寥无几。除了适用于这些企业的防御战战略，作者还为追赶中的企业提出了三种不同的进攻套路模型，它们分别是进攻战模型、侧翼战模型和游击战模型。如果你的企业处在市场的第二位或者第三位，并且具备足够的实力向领导者发起持续的进攻，那么最适合的战略模型就是进攻战。比起防御战来说，进攻战的难度要更高一些，大多数的进攻战都以失败告终。在一次对600家公司为期两年的调查中，只有 20% 的公司市场占有率提高了 2% 或 2% 以上。换句话来说，有 80% 的公司都收益甚微，甚至丧失了市场份额。根据我们前面提到的兵力原则和防御优势原则，行业中排在第二、第三的企业，想要从宽阔的正面战场上超越领先者，是一件没有胜算的事儿。在无法获得绝对的优势情况下，发动进攻战的企业，首先要充分地了解领导者的优势，然后在领导者的优势中寻找他们的弱点，向着弱点发起进攻。这也是进攻战的两个基本原则。这里呢，我们来举一个汽车行业的例子，来理解进攻战的这两个原则。很多人啊，都喜欢奔驰这个品牌，它的汽车非常的宽敞，也非常的舒适，许多年来一直是中高档汽车市场的重要领导者。当时与奔驰相比，在中高档汽车市场处于相对弱势地位的汽车品牌是宝马。那如果宝马采用和奔驰相同的定位，在正面战场上几乎没有任何胜算。好在宝马看清了这一点，
他们生产了更小、更敏捷的汽车来应对竞争。通过不断的营销传播，宝马为自己生产的汽车贴上了终极驾驶利器这个标签，成功的对抗了奔驰的宽敞舒适。这是一场非常成功的进攻战，而且影响深远。直到今天，许多人都还有开宝马坐奔驰这个想法。那经历这场进攻战，宝马汽车的销量在美国及全球其他很多国家都超过了奔驰。除了充分了解领导者的优势，在优势中找到弱点并进行进攻之外，进攻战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则，就是在尽可能狭窄的战线上发动进攻。很多企业啊，都追求大而全，但是大而全这种策略只有领导者才能负担得起。如果一个企业想要在非常广阔的战线上投入多种产品，试图以此获取尽可能多的市场份额，非但难以成功，甚至还会丧失原来的市场份额。因为在任何时候，领导者总是有绝对的力量优势，无论是财力资源、产业关系、分销渠道，还是顾客认知。发起进攻战的企业，只有在狭窄的战线上发动进攻，才能把资源整合最大化，取得成功。在战场上，进攻和防御是非常自然的事情。那么除了这两种正面竞争的战略之外，有没有其他的战略适用于更小一点的企业呢？当然有，这种策略就是侧翼战。所谓侧翼战啊，就是实力较弱的企业为了避免和实力更强大的竞争对手正面竞争，选择呢以侧面切入的方式赢得市场份额。简单来说，那就是我的实力没有你雄厚，没你财大气粗、兵强马壮，哎，我打不过你，那我就从侧面包抄，一点一点地吃掉你的市场。很多人会认为啊，侧翼战不过是一种军事概念，在商业战争中没有什么实用价值。但事实上，侧翼战在商业战中是一种非常有创新性的策略，有时候还有出人意料的效果，甚至可以帮助企业战胜领导者。我们举个现成的例子，夏天在吃火锅或者是吃烧烤的时候，很多人都会点上一罐王老吉凉茶。其实王老吉曾经是一个销售额不到一亿的小型饮料品牌，很多年来都一直是不温不火，只在广州等一些城市有市场，更大的市场份额属于可口可乐、百事可乐、康师傅、统一等等大品牌。那转折点就发生在2002年。餐饮市场一直以来是饮料品牌的必争之地，当时的领导者无疑就是可口可乐，它拥有强大的餐饮渠道，几乎覆盖了各类餐饮店。王老吉花了很多钱去抢占可口可乐的餐饮渠道，但是可口可乐却没有立即封杀它，原因就在于王老吉没有和可口可乐正面对抗，而是选择了一条侧翼包抄的线路，打起了侧翼战。当时以火锅为主的香辣餐饮还没有流行起来，香辣餐饮渠道也不是可乐的主力渠道市场，但是王老吉看准了未来香辣餐饮的大趋势，认为香辣餐饮市场一定会火起来，他们决定从这个侧翼切入。这吃辣的人呢，都怕上火，于是王老吉就提出了怕上火就喝王老吉的概念，迅速就占领了大量的火锅店和香辣菜馆。后来火锅和川菜等等香辣餐饮越来越流行，王老吉的市场份额也越来越大。等到可口可乐反应过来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到了2008年，王老吉凉茶的年销售额超过了120亿元，成功超越了可口可乐，成为中国当时最畅销的饮料品牌。所以说，一场成功的侧翼战对于企业来说有很大的帮助。那么怎么样才能打出一场成功的侧翼战呢？有三个原则需要注意：在无人区展开竞争，迅速奇袭，并且要有乘胜追击、保住胜利果实的能力。每个企业的情况都不一样，所处的行业也各种各样，不同的企业可以从不同的切入点发动侧翼战，但是这个切入点必须是无人防守或者防御最薄弱的战场。就好像我们不会把散兵空投到敌人的机枪阵地上一样，
企业也不应该把自己的产品送入别人已经牢牢占据的市场中。如果王老吉当时不是做凉茶，而是做可乐，估计啊，早就消失得无影无踪了。从本质上来说，侧翼战是一种奇袭战术。乔布斯在世时，所有的苹果产品在发布之前都是严格保密的。iPhone 刚发布的时候，几乎所有的竞争厂商，包括当时的行业领导者都认为这种产品不可能成功。但是当触屏手机越来越流行之后，原先处于领先地位的手机厂商，比如诺基亚、摩托罗拉等公司才恍然大悟。之后苹果又乘胜追击，接连推出了多款新产品，牢牢占据并且逐渐巩固了自己的市场份额。等到诺基亚们想要重新布局的时候，已经没有机会了。尽管侧翼战有时候能够取得奇效，但是啊，如果你的资源不够，没有办法继续维持侧翼战的胜利，又该怎么办呢？这种情况在许多领域都很有可能出现，商业史上也有很多这样的例子。这些侧翼战开始都很成功，但是最终还是失败了，主要原因就是资金短缺，无法把胜利维持到底。这个时候最好的策略就是游击战。事实上，绝大多数的公司都应该使用游击战。游击战和侧翼战相比，最大的不同点在战场的选择上。游击战需要找的战场不是空旷的无人区，而是一个细分市场，而且这个细分市场要小的足以守得住，这是游击战的第一个原则。比如著名的汽车品牌劳斯莱斯，就是在汽车工业市场中非常擅长打游击战的企业。它完全占领了售价超过10万美元的汽车市场。这个市场太小了，小到当时没人想要去和劳斯莱斯进行较量。除了找到一块小到能守得住的细分市场，游击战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则，就是不管你多么成功，永远都不要像领导者那样行动。与大企业组织严密、人员众多不同，游击对事的企业需要精简组织，感应快捷灵敏。我们很少听说哪家企业因为把力量集中在很小的市场上而失败，相反，我们经常听到的是很多企业因为过度扩张而分裂，还有的企业在取得了一些成绩之后，马上在更多的市场中投入了各种产品，恨不得一夜之间成为世界500强。这些都是很危险的做法，除了领导者之外，大部分的企业都不适合这么做。游击战的第三条原则是，一旦有失败的迹象，要随时准备撤退。如果战局对你不利，不要犹豫，赶紧放弃你的阵地或产品。游击队没有那么多的财力和人力浪费在败局已定的战斗中，最好的做法就是尽快放弃这场战争，暂时撤退。船小好掉头是游击队是企业的优势，可以极大地提高他们的作战速度，帮助他们更迅速做出决策，适应市场的变化。和大企业相比，这就是一种宝贵的财富，因为大企业做出一个决策往往要花上更多的时间。我们常说呀，留得青山在，不愁没柴烧啊。一个企业即使再小，只要存活下来，就有机会继续参与竞争。到这里，《商战》这本书中讲到的四种战略模型就讲完了。最后呢，再给你讲一个书中提到的一个案例，来帮助我们理解这四种模型。这个案例就是可乐战。可乐战的主角是我们非常熟悉的可口可乐和百事可乐。可口可乐是可乐的鼻祖，占据着市场的领导者地位，主打的是防御战。而百事可乐作为后起之秀，一直都想抢夺可口可乐的领导者位置，主打的是进攻战。在这场可乐战刚开始的时候啊，百事可乐的策略是先打侧翼战，用低价打击可口可乐。当时百事可乐喊出了5分钱买2份货的口号，迅速抢占了一些市场，并且把这场战争发展为进攻战。那作为市场领导者，可口可乐的反应也非常迅速。在百事可乐走低价路线的时候，可口可乐也开始用降价的方法应对。紧接着，百事可乐利用进攻战的原则，在领导者的优势中寻找他们的弱点，向着弱点发起进攻。他们分析后认为，可口可乐最难以改变的优势就是他们的流线型瓶身。这种设计得到了消费者的认可，
但是也限制了可口可乐的发展，他们没有大瓶装的产品。于是百事可乐迅速推出了大瓶装，发起进攻。马上可口可乐也做出了应对，推出了自己的大瓶装。这个时候啊，百事可乐才发现产品包装并不是可口可乐真正难以改变的，他们真正难以改变的是自己对于正宗的宣传，因为一直标榜正宗，所以呢就显得老气。百事可乐马上调整了进攻方向，开始大力宣传自己是新一代的选择，成功抢占市场，开始和可口可乐并驾齐驱。除了可口可乐和百事可乐之外，可乐市场中排名第三的皇冠可乐在20世纪60年代也加入了这场混战，只不过皇冠可乐打的是侧翼战，他们推出了全新的健怡可乐，主打健康，结果的大获全胜，占据了一席之地。可惜的是，皇冠可乐在后期的策略不够稳定，没有遵循侧翼战的第三条原则，乘胜追击，被可口可乐、百事可乐重新夺回了市场。直到今天，这场可乐战仍在继续，谁能成为最后的胜利者，我们还不得而知。而这种未知，也正是商战的魅力。好的，商战这本书就为你解读到这里，我们明天见。